你好，欢迎收看7月14号的大花莲地方新闻，我是萧佳慧。微解封的第二天，地震摇不熄民众接种莫德纳疫苗的意愿。虽然地震来袭，但是民众接种意愿仍然很高。县长徐正伟就呼吁乡亲要注意居家环境放置物品的安全性，也感谢花莲乡亲能够踊跃出来接种疫苗，让防疫工作更加顺利。14号的疫情记者会，县长许正威、秘书长张义华、卫生局长朱家祥、消防局长林文瑞在记者会当中向乡亲报告莫德纳疫苗的施打率以及今天的地震情况，也呼吁乡亲能够做好防灾避难的计划。在这里正威跟大家报告，我们在55岁以上的原住民还有65岁以上的非原住民，我们的人口数是71691位。那在第一次的 AZ 疫苗里面，6月16到6月23，我们一共打了5425人。而在莫德纳疫苗的部分，7月3号到5号、7月8号，一共施打了15136人。而7月13号、7月14号，我们预估到下午一共会打19294人，一共会打19294人。这是我们对非常精准的预估，甚至到下午还会更多，所以我们的接种率会高达55.6%，55岁以上的原住民，还有65岁以上的非原住民。在这里携手关怀弱势学童，暑期营养，这是县政府和慈济基金会以及我们的农会还有计程车协会一起来合作，让我们一个月有我们的安心生活箱还有健康蔬菜箱一套一组，7月1组、8月1组，而受一共有2643户我们的学童有会收到我们的生活箱和蔬菜箱。那花莲县政府也整合各农会，提供生鲜蔬菜以及果品，另外也协调我们的计程车工会一起加入送爱心的这个行列。花莲县施打疫苗至今1到10类 AZ 以及莫德纳的总施打人数达到63433人，截至14号为止，花莲整体的库存量不到23%的库存量。好，如果以当天来计算，我们 AZ 的配付量加上我们莫德纳的配付量的话，那除以我们的剩余的施打数，在减掉施打数之后呢，真正的剩余量大概是33873。那跟整体比较起来，跟拨付的84590剂比较起来，我们的库存量是40%。可是那时候呢，是在这个7月9号中央配付到我们15800剂的莫德纳之后的结果。那当然，最近这一之后一直在延续，我们都在施打疫苗，尤其是在13号跟今天这两天，我们大概施打的之后呢。我们的大概可以打掉20000剂的莫德纳疫苗哈。那如果把这20000剂的莫德纳疫苗扣除之后呢，我想整个剩下光剩下莫德纳的疫苗的数量大概已经不到20%哈。因为今天的地震也非常的频繁，在记者会上，消防局长林文瑞说明了相关避难的措施以及准备工作。县长许正伟再一次强调，做好防灾应变，在地震频繁的时候，要先行准备避难包，在家庭做好准备，以备不时之需。记者林杰，花莲市采访报道。